我先讲一个，他们笑点太低了，我还没有讲。有这么一个笑话啊，我有一个朋友是中医，有一次呢，我去他们那个医馆看他，我们俩人正在屋里聊天的时候呢，正好进了一个病人，他说：“你先坐这儿等一会儿，我给他看病。”这病人就坐在这儿了，他得询问人家，怎么了？哪儿不舒服？这病人说：“咳嗽。”不行，整小的咳嗽，不行了，行了，我知道你这病了，那个拿单子我给你开药，您不好好卖了，不用好，来拿单子，开药，开了什么药？巴豆，大家伙都知道巴豆干嘛的吧？泻药啊，巴豆是泻药，开了2两巴豆，可不少了。开出来之后，从药房拿完药。当着这大夫面，当着我的面，就给喝了。喝完之后呢，一出门，这位就不行了。我怎么问的呀？我这巴豆治咳嗽吗？那大夫说：“你看呢，还敢咳嗽吗？”搁谁也不敢咳嗽，对不对？